母校培养了我。我从1960年入学，应该说在这所学校受到比较完整的高等教育和地质专业教育。来之前我想，我说学校给我什么呢？我概括了三个方面，学校给了我专业知识，学校给了我克服困难的毅力，学校给了我与人民的感情。应该把这个学校办出特色，办出风格，办出在地球科学上世界一流的学校。